很热，不要碰我。夏日求爱守则，第一步，开冷气。闷热黏湿的夏天，容易使人兴致缺缺。求爱的第一步，就是先制造舒适的环境。第二步，去洗澡。干净的身体是对另一半的尊重，不仅去除异味，水润的肌肤更能激起对方的欲望。第三步，试探意愿。女人是跟着心情起舞的生物，两人是否情投意合进行，是爱爱品质的关键。哎呀，不用我啦。哎呀，就是说不要靠近我了。奇怪。第四步，营造气氛。女人时时刻刻都在意着气氛，气氛不对，做什么都不对。所以能掌握气氛的人，就能掌握女人。今晚我想来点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要出门了，穿衣服喽。第五步，展现魅力。即便已经交往，展现自己的魅力将分数拉回恋爱的原点。出门前先把这个喝掉。谢谢啊。不会，还有防晒。防晒。记得擦啊。好啦，知道了。你是我的小宝贝啊。你好恶心，你是我爸吗？再见啦。第六步，浪漫因子，将以上全部融会贯通，展现自己最浪漫的样子。谢谢，辛苦你了。你今天到底怎么了？这么努力的讨我欢心，放旁边，好可爱哦。今天还好吗？哦，今天好累哦，而且我那个来，然后又跟同学走了一整天的路，好累哦。今天真的超热的。你刚才说，对啊，幸好我有带卫生棉。如果很累的话，那我们早点睡吧。你要睡了？你不继续按吗？你要有始有终。起床啦。第七步，关冷气，记得不要浪费电，环保之路有你有我。徐玉姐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喂，